我最喜欢的就是它可以搜寻关键字，比如说就是刚刚有用空气这个关键字去搜寻，就可以看到很多什么实验的还有教学，从课本里面相关的我只要挑一两个关键字，我就可以搜寻到相关的连结，这我非常喜欢它的原因。我觉得它很棒的是它有分类，把艺术啊、社会啊、科学或者是故事性漫画，它都有分类的很完整，可以直接搜寻或者是直接点进去你喜欢的类型进去看，觉得还蛮不错的。最喜欢的是就是它上面就可以透过搜寻的方式找到很多的资料，不只是用看的杂志或者是听音档，或是还有它有一些影片可以给小朋友做学习。课后或者是学校有出一些作业，他们都可以透过就是搜寻的方式，然后找相关的资料，学到更多的东西。所以我觉得是个很不错的想法，因为基本上现在 YouTube 这些东西都是很需要父母去帮忙把关的。这边有做出这么样一个平台，那父母当然就是比较安心。